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水军。今天我就继续我戒色体验第二日的个人感悟吧。昨天呢，这个腰杆真的好痛好痛，痛了，反正我这样子弯下腰，真的很痛。看来撸管撸多了不是好事情，我还是劝大家少撸呗。反正我个人觉得哈，那个色情这个东西很难戒，真的。如果我想戒色的时间，我大概是2013年吧，我这都2020年了，我一直没成功。女人啊，女色啊，说老实话，我心里面还是比较喜欢看美丽的女人，所以说我觉得这也是个对我来说是个困难的挑战。然后，我经常下毛片来看，看了就下面就有反应，所以说一反应它就影响身体，这东西啊真的一定要自己。如果是观众朋友哈，我还是劝大家能有个度哦，能是，反正个人觉得哈，你能戒就戒，能不看就不看。然后我昨天就一天的感觉就是腰杆非常痛，今天稍微好一点，这样趴下去腰杆没有那么痛了。可能我岁数上来了，32岁了，人老了嘛，估计人老了。我现在拍这个视频，每天希望我希望给自己一个见证。我在这儿待了3年，我发现我也没改变什么，还是那个屌样，还是穷，还是没工作。我拍这个视频的目的，我觉得就是反正以后把它成功做个自媒体也好，没成功也好，我这个说普通话说不好的男人，哎，反正记住我自己吧。如果哪一天真的能靠自媒体挣钱养活自己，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门路吧。然后我现在呢，希望一边拍我的戒色体验的自媒体，同时呢我还拍一个我每天学习英语的视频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一看。关于成都市的街景风景就那么回事，我前面也拍了很多关于成都街景风景的视频，看着就那么回事。成都市中心看着很好，但是离开成都市中心周边呢，像青白江、金塘、温江、龙泉、洛带、双流那些地方，都差不多。只要离开成都市就是乡村风情了。反而我还是我非要在我觉得哈，住这种高楼房电梯公寓，我是虽然是租的房子嘛，不愿意，我还是愿意住那种小房子，像农村里面的，没有后悔，有片地有片田就好了，自己在耕种，丰衣足食，自己也不用去，只要有网络，没事就上上网，还是挺安逸的。当然在中国这个地方 freedom is good in freedom expansion， 自由是很昂贵的代价，大家懂的。还有我希望大家千万不要把我的视频传到墙内去了，毕竟我喝个茶，我也不想在，我现在我最害怕的就是敲门声，我敲门从来都不开门的，不管是谁敲门，除非他自己很明智。自从有那个警察叔叔请我喝茶之后，我每次听到那个敲门嘣嘣嘣的，我就有点害怕，有后遗症了。所以说这个国家的未来，我个人感觉哈，没有未来，就这么回事，大家懂的。这就是我今天的戒色体悟吧，每天拍一部关于我的戒色体悟一个视频记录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也不能再欺骗自己了，能不看就不看，我希望每天记一个当成我的习惯。我也不能再撸了，毕竟30多岁了，老撸管一个人，哎呀，这个日子也不好过，现在工作也没找着，
今天早上去那个龙泉寺那个面包厂啊，那个焗肉牛奶厂，去晚了，人家不要人。看明天去得了不？反正120块钱一天，不知道累不累，还包一顿吃的。实在不行，我就去那个智慧海派去打工，然后就打工挣点钱，先把这个房子继续租下去。走一步算一步吧。好了，这是我今天想说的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It's me, my name is Johnny Sam. Thank you for watching my video. Don't forget to support my channel and more new video. I hope God bless you because I got great trust. Thank you.